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各位主内弟兄姊妹平安，大家好啊，欢迎你来到浩然信仰与人生频道。那么呢，我现在正在讲一个系列哈，这个系列呢我觉得是非常重要也非常有意义。那么这个系列呢就是叫什么系列呢，叫圣经到底讲的什么。那么讲的什么呢，我认为呢是人生生命生活的指南和钥匙啊。我前面呢已经讲过一个哈，那叫讲的第一个，那就是什么呢，树立有神和神造世界的世界观。那么第二个我们想讲什么呢，我想大家一起来思考哈。 OK， 那么在我们生活的这个世界上，如果你现在不去月球啊，也没有去这个火星啊，也现在这个条件下没有可能到其他的星球上去，那么我们就生活在地球上。那么在这个地球上，你每天出门的时候你看到了什么呢？ OK， 你看到了房子，所以你看到路，你看到了汽车啊。然后你要往天上看的话，可能在下雨，有云彩，是不是？哎，你再看的时候，到晚上的时候有很多的星星啊，很多的星星。那么尤其是说当你这个到了这个一个上这个超市啊，然后到了大学呀、啊，然后到了你的工作单位里呢，哎，你跟你打交道的是什么呢？哎，对不对？哎，有的人家里可能有个宠物啊，它是个狗，是个猫，是吗？而这个狗和猫会说话吗？不会的。OK， 那不会的。然后狗和猫会跟你出去工作赚钱吗？一般也不会的。对不对？是不是？那么我们现在所用的很多的汽车，我们所住的房子啊，都是谁来制作的呢？ OK， 我们说呢，哎，工人呢、啊、是吧，是吧？哎，我们用的这个手表啊，这是哪儿的？卡西欧的，是吧？是日本制的啊。日本什么人制的呢？啊，是人呢啊，有的是有机器人来帮忙的，是不是啊？哎，那么呢，剩下什么呢？那么我们说呢，你会遇到一个最根本的，那就是说，在我们生活这个世界上，有语言交流能够改变这个世界。那么在这个世界上啊，我们人所体验到主导这个世界的是什么呢？人。OK， 如果想一想啊，整个地球上如果没有人。OK， 只有最高级的啊猿人，或者是说这个猴子之类的，没有的。那么一群的狗和猫啊，这一群的猫。OK， 你想想这个世界跟我们现在所居住的世界一样吗？会完全的不一样。OK， 完全的不一样。那么完全的不一样。那么呢什么呢？我们要圣经里它也抓住一些核心的东西。抓住它的核心的本质。那么圣经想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啊，是想到底要讲什么呀？它让我们来认识啊，这个地球上实际生活中的主宰的啊，这个生物啊，这个生物哈、啊，就是什么呢？人。我们要认识人的本源和它的特质。这是我给大家分享的第二个啊，第二就是认识人的本源和他的特质。对，那么人，你平常看的时候，男男女女、老老少少啊，有的人非常可能很美观哈，也有的人非常有教养，是吧？很有人教养，也常常有这个犯罪犯法的，什么人都有。尤其啊，在这个啊，你也看到，像本拉登啊，像这个希特勒、啊，你也会看到啊，现在各种各样的啊这种人。那么呢，你会说，那么到底人他的本源是什么 ？OK， 那么人他的特质在哪里？圣经他给我们最好最简洁。啊，最简单，它是从神的角度来定义人。那神的角度，这个呢，我要让你翻开圣经的第一章《创世纪》第一章啊，《创世纪》啊，圣经最早的那本书啊，叫《创世纪》，它第一章，它的第26和27节啊，这是26节。那么我给大家读一下，好不好？那么让我们一起来思考。OK。他说神说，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
按照我们的样式造人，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、空中的鸟、地上的牲畜和全地，并地上所爬行的一切昆虫。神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，乃是照着他的形象，他的形象造男造女。听清了，听好了哈。OK， 你看到了，你感觉到了你自己啊。你听的时候，你可能是男性啊啊，这个啊，也可能是女性，是不是啊？你可能是女性。那么呢，那么你，但是有一个就是有一个基本的常识，什么？你知道你自己是人，那你自己，你知道自己是人。那么我们这个人又是从自己的父母，然后自己的爷爷奶奶、姥姥姥爷，是吧？再前面往前推，一代代往前推啊。就孔子的话，我曾经去过孔府啊，当年的时候，那是在1989年，然后啊，1989年好像去过。啊，去过孔府哈、啊，就孔府的时候，当年正赶上那个祭大典哈、啊，是不是大典哈、啊？这个纪念多少周年孔子哈、啊，是不是？那么他们有多少代哈、啊？那么往前数的话，一直数到我们的祖先，哎哎，那么考古学啊，他们考呢说北京猿人是15万年、20万年以前的，是不是？啊，是红山文化是多少年的啊？这个又考古学又考察，它是从非洲30万年以前的，是吧？哎，各种各样的东西啊，哎，看，但圣经告诉我们呢，他不管这些，他也不这么思考 ，OK， 他是神启示人 ，OK， 启示先知，启示以色列先知摩西耶，哎，摩西耶他是怎么说的呢？对吧？就刚才说了，神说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，按照我们的样式。哎，来造人，来造人啊，然后样式造人，对吧？这就给我们一个非常明确的观念。OK， 我们人，我们的本质，我们的属性，我们的本质，我们的属性，我们原来那个时候，我们的始祖从那里继承来的 DNA。哎，从那里继承来的蛋白质，从那里继承来的 RNA， 还有所有的遗传物质啊，从父亲那里寄来的 DNA， OK， 那么从母亲那里除了 DNA 以外，还有它的包膜啊，还有里面的线粒体啊，还有里面的 RNA 啊，还有里面的蛋白质啊，哎，这里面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那么这个人什么呢？他是按照我们的形象，神说啊，按照我们的形象，按照我们的样式 ，right？ 那么如果这个形象呢，它叫 image，right？ 它这个 image， 它英文叫 image。如果这个样式呢叫 likeness，right？ 那么不同的解经家对这两个词有不同的解读了。哎，为什么解读上啊？有人说呢，这个形象呢是外表的啊，外表的看着如何 ？OK， 哎呀，长着什么脑袋呀？然后耳朵呀？然后这个叫什么？这个样式呢，对吧 ？Likeness 呢？啊，它是内在的，是吧？那么呢，我们呢，不管怎么说，那么呢，神他自己在这里说是照着神的形象，按照神的样式。那么神的形象和样式是什么呢？啊，我不知道在你脑子里有没有这个观念哈、啊。神，他啊，我们不管是中国文化，还是西方文化，还是希伯来的文化，还是印度哪里的文化啊，在我们整个人类的观念当中，神都是没有缺陷的。OK， 神他是纯善、纯真、纯美的，神是大爱的。那是神是大爱的，是吧？神他能够饶恕人，啊，神是有能力的，神是有能力的。那么这里的形象和样式，就是神纯善、纯真、纯美的形象或者是样式。那么神他是按照他们的形象，按照神后面要说按照他的形象来造男造女，是不是？那么这个。不管你是男性还是女性，你啊，尽管性别不同，但是
你都有神的形象和样式，都有神的形象，都有神的形象的。你说我穷，哎呀，我真不像人，不是，不像神，不是这样的，你像 ，OK？ 哎，你说啊，我长得不美，我不像神，不是这样的。神看重的不是你外观如何，只要你是从人的祖先来的，你啊能够站着走，是站着走路的，你能够有能力起来说话的，啊，有能说说话，那么在你骨子里啊继承了这个 DNA， 人的 DNA， 对不对？你就有神的形象和样式。在你原始的时候就有这个纯善纯真纯美的形象和样式啊，纯善纯美的样式。那么你有了这个样式，你懂得你的本源是神来创造啊，那么你是受神来源的。 OK， 也就是说神是你的根，神是你的根，神是你最早的根。那么因为他是你的根，你想一想啊，我们对不对？我们不能数典忘祖啊，这个祖可不是一般的祖，是创造我们的祖，创按照他的形象和样式来创造我们的祖啊。我们平常的作为人的话，都有一个嫉妒之心，我们不想把最好的啊给别人，都想自己留下。可是这里神说，他非常大度，哎，神就是。他是非常的大度，非常的慷慨，他不那么自私。在他创造你的时候，他就是舍得按照他的形象来造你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神他有他的大爱，哎，所以神啊，他以他的大爱的原因，他来啊来创造你，来创造你，来创造我。而且把这个纯善纯真纯美的形象赋予在我们内在的里面，赋予在我们内在的里面，对不对？那么这纯善纯真纯美在骨子里，我们人都有这个，都有这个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在神最早所创造的那个人啊，就是人之初，性本善啊，性本善。那么最早他创造的那个人呢，确实是，就是啊，本来就是善的，纯善、纯真、纯美的啊。所以这个纯善、纯真、纯美的这个形象，这样的样式，这样的本质啊，就是我们原始的最早创造的那个人。OK， 那么我们在圣经里叫什么？亚当啊，这个人。啊，在亚当以他的肋骨为基础所创造的夏娃，是吧？那第一对人啊，第一对人，他们就有这个纯善纯真美形象。哎，纯善纯真。那么你说，哎，我听说的圣经不都说人是罪人吗？神是带罪的吗 ？OK， 那是后来的话，我们今后还要分享。OK， 所以呢，我们要认啊，因为啊，人的本源、人的本质，那么啊，圣经又是让我们首先要认识到这个，那么认识到这个以后啊，那么有什么问题，等我们回去找神，等我们信靠神，等我们顺服神，等我们跟随神，那么呢，神啊，他就有办法。让我们不管遇到什么问题啊，你是罪也好，有什么问题也好，他都可以解决。OK， 那关键点都你就得信靠神，你不能脱离和神的关系啊。下面我给你讲分享这个东啊，分享这个啊，就是这是说圣经里啊，他让我们啊，这个他要讲什么呢？啊，第一个呢，我说呢，他要让我们树立有神神造世界的世界观啊。第二个呢，他要让我们人呢要认识到人的本源、人的本质啊，人的本质还有人的特质。啊，人特质，神创造了宇宙万物，而且呢，在这个以后，他准备好啊，这个创造了水，创造了大地，创造了植物啊，创造了各种可以我们使用、可以生活的居住的场所以后，他这个时候啊，才用他按照他的形象和样式来造我们了。OK， 所以你要有信心，你身子里、内在的骨子里是有神的形象和样式的，所以这也是后面我会分享很多很有意思的东西。好不好？那今天呢，我就把认识啊圣经啊到底要讲什么呢？第二个问题，认识人的本质，
本源和特质。OK， 那我现在做个祷告。亲爱的巴父，你是那位创造宇宙的万物的神，今天我们一同学到了神是创造宇宙万物的，而且是按照神的形象和神的样式来造人的。我们明白了，我们不管男女老少，不分阶级肤色种族，我们都有神的形象和样式，那么就是纯善纯真纯美的形象和样式。求神继续引领我们，继续学习你的话语，理解了解你是在圣经里到底想告诉我们什么，想讲什么给我们，让我们活出神的形象和样式来。以上祷告奉爱我的主耶稣基督的名， Amen。